现在呢，它的线儿画完了。说实话，这种线儿啊，画的也是挺麻烦的。这个，你说你哪儿画不到也不行。眼儿呢，我打出来了以后，我留了个眼儿，好像拍了这100集啊，100多集啊，集集打眼儿。你要是不打眼儿呢，你留眼儿了，你这一个眼儿都不打，这集拍的还真没嘛意思。看到吧，这个都打完了。这个呢打了一个，这边还一个。咱把这个眼儿打出来，好像这个东西折腾这个腿子啊，好像挺麻烦的。反正木工这东西可不就这样吗？你自己给自己找麻烦，弄个直腿搁不完了吗？现在这个东西就是玩儿呗。我现在搁这台前上这照着眼儿。说真的，要是原先的话，学活的时候要搁台前上照着眼儿，好像那师傅还不跟你疯了。所以说现在呢，咱不管怎么说吧，眼神也不好，你坐屁股底下，看着又费劲。咱家就找吧，对吧？都那么找出来的。拍视频的我徒弟，你把这个镜头慢慢拉大点，盯住了，看看这照眼这块儿。其实啊，这个照眼啊，不是很难找。这个你说，咱这眼够深的，照的太舒服。照这种眼儿，尤其半水的，必须得把渣倒出来。如果不倒出来，你照着照着就成烂缸子，它不上里走了，知道？你光在这康的麻烦了。木头应该老硬的木头，好像应该沉不了水也差不多，估计沉水。就透了，不是透了，是跟那个半水透了。烧出来半水的渣，必须得把渣都出来。你要不出来，这个眼儿要着的，你将来在写活的时候那就麻烦了，看到吗？把镜头拉大点，慢慢的。这是先照个眼儿啊，眼儿基本都没嘛问题，这个不就是有印儿啊？那就这照吧。这算等于这眼儿打完了。打完之后呢，这个活儿啊，因为什么呢？干这活儿自己也一个人有一个人的干法。你说这个活儿啊，我拿样板套劲儿了。套完之后呢，你比如说一会儿啊，夸这个，就是我说那踢呀，带拉的，好像这个线呢，自然眼神又不算好，这颗线再折腾看不见了，这坏了。因为什么呢？你这眼神看的不算太好，所以说呢，我先拉它个印儿，我把印儿拉出来留出来，因为你把这个绑要落一下，完了之后再夹这哈，完了之后你再踢这个，好像这个就夹得太费劲了。这个呢，先烙印儿，烙印儿呢，就行，烙个印儿把它慢慢。好，这我都看不见了。说真的，这眼神啊，岁数一大，眼一花呀，真是看不见，你没法烙这膀子。烙出印儿来，就嘛也不怕了。一会儿再烙膀子，就跟这个烙进去了。
帮烙的不算太好。原来啥呀？我扭过来了。这帮架烙啊，它看不好。你一会儿，这样这可线行。前哪面都能看见，咱就烙哪面。这个线行。这线行啊。你一会儿再踢，还得错。也够呛，所以说前烙印儿比嘛都准当。这不就是这个吗？这就不怕了，有印儿没印儿也不管它了，反正把它烙下来，它有印儿在，一会儿顺那印儿去烙膀子，也就没事了。这个膀子得有多深？这个膀子我看有多深？这膀子最起码得照着1个89那么深。哪面看见哪面好烙，就先烙哪面。这样还好点儿。膀子烙出来了，烙出来了，咱一会儿踢这挖，把这挖踢了，接上呢是一个皮儿，这上头一个高低丝儿，
好，抽一下会儿之后再慢慢再拉这个。我把这个刚都拉了啊，这个呢也得拉。现在我拉半残的，要不这个视频呢拍起来，好像这一康庄还不得拍20集啊。这个你看我刚拉几集，还接着拉。把它拉开，拉完了之后呢，咱再踢完了这个。我这个锯呀，就跟学锯没区别了，也是像这条，别的。这就差不多了，这个跟刚才一样了，就剩下的就是踢了。这个踢其实要捉住了，它也不算太麻烦。铲子也老不用，天儿得干。叉子，比如说，那发片。
意思就这意思。这个梯呢，这个哪块都有梯，这个你看这个都欠，哪块的都得找吧，有的那个梯子多的，梯子少的，这个东西样子这个就随心气儿。哪块的，咱们先不踢了，把这个底下都踢出来。完了之后踢完，最主要是嘛呢？最主要是怎么样？就要搓。这个东西你看了吗？这都踢完了吗？这是原搓。这个板搓，说句实话，我也有不少木搓。说真的，真舍不得使唤。这一个。要是说不好听的，4个腿2把木锉当晚给你揍进去。我这木锉也应该老快了，一会儿就没毛。你看啊，咱试试这木锉，这是老锉，这个锉才贼快了。嘿，这做完了，这就没了，看到了吧？臭臭的。得了，还留着它，咱过点日子吧。这个锉便宜呀，那锉贵呀。我拿铁刷给刷。行，就这样，慢慢的踢，慢慢的弄，把这么做圆了，明后再做这上头。咱先签结呀。化了。哦，那个，我把这腿儿啊，这都拉出来了。手工拉这玩意儿，你放大了，你看看这地界，你看都没拉到，你看看哪个地界也不算太舒服啊。你没办法，咱用的你看这还那么宽，都没拉过去，这样子一会儿修修。这个东西啊，现在啊看着不太舒坦，可是做出来应该也许不难看。这个角是扒下去了。因为这个网板我得插进去，具体看看到哪个位置我得扒它一下，一扒下去呢，好像这么再倒个圆，它这个腿就舒服点。这个弄完了，一会儿呢，咱在块抢抢呢，抢完之后啊，这是网板网板呢，我刚把线画了画。完了说记得那天人说是新郎你画线的时候，想办法叫我们看看，那具体多大尺寸。咱说句实话啊，是这个线呐，你说这个线看了吗？这是个网板，这是一个八字，对吧？这是一个榫头，对吧？这还一个八字。你说这个线，你看见活了。好像你就知道这个线了，你不会画，你永远不会画。为嘛不永远不会画？你脑子里没有这个活儿。哦，你知道这个活儿，哦，是这么样，楔进去了。哦，你就知道它这么应该是水儿，那么是眼儿。你说你要是这个线要哪块勾下来，好像你也得个10多分钟吧。你说这得勾多少线呢？对不对？得拍多长啊？所以说这个呢，这就是4个网板，回来之后呢，在这分个钟，对吧？这还没有线没画了，分个钟，出个随形的弯，这个插海就差不多。实际上我就是说嘛意思呢，这个插海呀这种东西，实际上我也不知道有没有，对吧？这个东西你说，那么叫准尺寸，是多大的？今儿早上起来群里还说了。说完早上就问我说：“新老师，你告诉我这个炕桌具体多高？”说句实话，我真没法回答。一个是我没有文化，二一个来说呢，你说这个从这31厘，你怎么说具体的高度？非要说具体尺寸，好像长和宽的，这事儿真都不好说。为嘛不好说呢？你说这个东西，你说多高？人在那炕上1米8几的大个儿，完事之后，
人家康做就允许人做高一点，对不对？你说怪奶奶做那么大个的端东西，怪难受的。所以说这尺寸呢，好像真的不好说。还有呢，有时候这个样子，你看你做这个样子吧，你不管做什么，你看我头一集时候啊画了那么一个样板，就他妈这个东西就凭咱心里自己的感觉。你说你这个样板，你说你这个样子做完了。要是100个人来，可能也许，有50人说好，60人说好看的，或者是50人说好看的，你还有40人说不好看的。这个东西，嘛叫正好？不管怎么说，咱在木工堆里也混了这40多年了嘛。这个东西就是你给主家干活，你把钱换回来，好像应该就对。你想做这么个大腕的，人家不乐意，人家不要这个东西。你看那阵儿就说了闲班那阵儿，我给人干外活，就他妈呢，我学习也不好，你说再不学点木匠活，好像真的你都没法活了那样就，你说天天从混去。所以说呢，那阵儿给人家做了不少活，做不少活呢，也遇上那个主家好的，也遇上那个说的说，咱不能说人主家不好，人家花钱雇你了。就是嘛呢，嘛活都有。那回我说的意思什么意思呢？那回我给人做活，人这人特别舒坦。就是嘛呢，什么水也淹了，咱就不在乎那个东西。你给你钱了，临走做那3块门立柜。说嘛呢？我说，我给你做一个8字的吧。我说这个东西费点劲呢，但是在我手里，我说也不算太难。人家你才说嘛，人家说不要，他这个东西你跟那个不合套。你费了劲，他倒不老好。所以说手艺道这个东西啊，你比方说这个望板，人家就说了，这个挖小了，那个挖大了。我看真的没有必要那么较真儿，对不对？非得就是你做的这个，我做的这个正好，对不对？你说你不管是怎么着，你就打罗汉床，人家那个床宽点有个鲁班的尺寸，你算哪块儿？是你算最宽的地方是算哪块儿？太多了，你怎么说是整一个合格的尺寸？就说嘛呢？就说这个，你比如说过去，你的大门，对吧？你大宅门头道门多大，2道门多大，这个还是有说法。因为什么？它有个大车，你把两边的门边子给卸下，这大车能进来，那个尺寸就正好。你说你作为一个炕桌里头又不是说装东西，你说怎么这个尺寸这正好？所以说咱今儿说点闲班。咱一会儿呢把这踢完了之后呢，我再把这线了大伙儿看一下，我教了这尺寸，正好咱拿笔来画一下，我找不清楚了。